有点不行，黄哥。话说孕妇被万年变异蜘蛛咬了一口，在生命之泉中生出一名女孩。20年后，女孩长大成人，成了一名救护车司机。在一次救援中，女孩不小心掉下100米高大桥，在水中挣扎时，女孩觉醒了超能力，无数时光之力变成光束，钻入女孩大脑，向女孩展现未来发生的事情。10分钟后，女孩被救上岸，同事说的话和救援仪器显示的数字和时光之力预测的一模一样。女孩认为只是巧合，第二天参加救援时，女孩预测到同事会出车祸，她极力阻止同事开车，但同事很忙没听她的话，结果同事被卡车撞飞，当场没气。经历这两次事情后，女孩逐渐开始相信自己有超能力。这天女孩坐地铁时突然穿越到未来，一名神秘男人出现，扭断一个妹子脖子并猎杀另外两个妹子。女孩回到现实中，果然看到一身杀气的神秘男人正走向车厢，女孩立刻强迫三个妹子下车，要带着三个妹子逃跑。结果女孩一抬头，天花板上趴着一个黑色蜘蛛人，蜘蛛人瞬间加速开始追杀女孩等人，女孩等人一路逃跑向警察求救，但蜘蛛人战斗力太强，一个照面就撂翻了所有警察。幸亏女孩等人开了急走，抢了一辆出租车逃到了森林中，这才躲过了黑色蜘蛛人的追杀。女孩让三个妹子待在森林里，自己去调查黑色蜘蛛人的事情。然而三个妹子不听话，偷偷跑到餐馆吃饭。等女孩回到森林时，看到三个妹子不在，一着急再次预测到未来。黑色蜘蛛人冲进餐馆，薅着金毛妹子的金毛砸在桌子上，一拳砸碎金毛妹子腰子，送金毛妹子上了西天。黑人妹子冲上去和蜘蛛人硬刚，刚靠近就被锁喉。黑色蜘蛛毒液侵入黑人妹子的黑脸，只用半分钟，黑人妹子一脸惨白，没了气。女孩抄起餐刀要偷袭蜘蛛人腰子，被蜘蛛人一个转身捅穿12指肠，12指肠的剧痛打破了女孩的超能力，让女孩从未来世界返回了现实。为了救三个妹子，女孩开着出租车，一脚地板油冲进餐馆，撞飞蜘蛛人，带着三个妹子撒子就跑。女孩将三个妹子送到朋友家里，这时女孩突然进入未来空间，蜘蛛人告诉她不要救这三个妹子，不然的话就连女孩一起杀。女孩返回现实后，拿出母亲的笔记本，按照笔记本记录的地址来到热带雨林深处，一名雨林蜘蛛人接待了他，告诉他当年发生的事情。原来女孩的母亲在森林中抓到了一只变异蜘蛛，同事胡子哥为了得到蜘蛛开枪杀了所有人，包括女孩的母亲。幸亏蜘蛛人出现，利用变异蜘蛛超能力才让女孩顺利出生，而女孩也得到了预测未来的超能力，而且这个超能力比女孩想象的更强大。雨林蜘蛛人希望女孩用超能力打败黑色蜘蛛人。女孩返回城市后再次进入未来世界，发现三个妹子将会被杀。三个妹子带着孕妇去医院，被黑色蜘蛛人堵在路口。蜘蛛人拿出手雷，要送三个妹子上西天。这时，女孩开着救护车从天而降，撞飞蜘蛛人。手雷落地后爆炸，将蜘蛛人炸成了憨憨。女孩一脚地板油，带着三个妹子开始逃跑。蜘蛛人一路猛追，爬上车顶。女孩让妹子启动起搏器，按在车顶上，瞬间将蜘蛛人电成了憨憨。随即，女孩带着三个妹子躲进烟花仓库，通过超能力预测蜘蛛人走位，点燃所有烟花，将蜘蛛人炸成了憨憨。女孩带着三个妹子来到楼顶，要乘坐直升机逃跑，不料蜘蛛人很凶残，用烟花炸毁直升机，摁着三个妹子一顿胖揍。女孩想阻止蜘蛛人，却被蜘蛛人一耳巴子扇飞。眼看三个妹子要被蜘蛛人杀死，女孩彻底爆发超能力，释放时光光束凝结成分身，将三个女孩带到安全地带。这可惹怒了蜘蛛人，冲到女孩面前要杀了女孩。女孩一边走位，一边释放超能力预测未来，看到钢架即将倒塌，女孩故意走向倒塌地点。蜘蛛人以为女孩走投无路，那是十分兴奋，结果刚走了两步，钢架倒塌砸向蜘蛛人。蜘蛛人当场被几吨重的钢架带下楼，直接被砸上了西天。就这样，女孩用预测未来的超能力顺利救下了三个妹子，而三个妹子也即将获得超能力。从此女孩带着三个妹子过上了天天释放超能力的无法描述的快乐生活。全剧终。好了，今天点到就结束了，记得评论点赞收藏关注大黄电影哦，我们下期再见。